你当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悦，做无愧的工人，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。提摩太后书2章15节，你当竭力，我当竭力。属神的儿女啊，我们当竭力，竭力在神的面前得蒙喜悦。蒙神喜悦是作为神儿女最重要当竭力去做的。我们若蒙神喜悦，神所喜悦，他乐意赏赐，他乐意赐福。我们所做的蒙神喜悦，神必纪念，神必坚固。所以讨神喜悦，所行所言蒙神喜悦，这是我们当竭力而行的。保罗说要做无愧的工人。是的，我可能是在做主工，可是我是愧对主的。若非有人在做主工，愧对主，保罗不会这样子说。耶稣也曾经这样子说，并不是说不是每个呼喊主啊主啊的都蒙神悦纳。神可能对他说，对不起，我不认识你。中国有一首非常好的诗歌说，神认得谁是他的工人。求主帮助我们存着敬畏的心，做一个无愧的工人。一个无愧的工人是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。我可能由于不完全明白，理解的不够透彻，我所分解的真理不是分解的非常好，那我可以努力。可是如果我明白真理，我没有按着正义来分解真理的道，那就成为有愧的工人。保罗并没有这样子讲，保罗是说我们要做无愧的工人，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。这是用正面的方向来讲，他其实反面，同伴的反面，他也在说，有人没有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，所以他是什么？有愧的工人。他是什么？不蒙神喜悦的。这是我们一个属神的儿女，要蒙神悦纳的儿女，是要非常的警醒。神没有要我们完全，可能我们在对于真理的理解还不够到100%的完全，但我仍然可以分解我现在所明白的，竭力去明白的，去理解的正道。如果我已经理解了1分，我把它曲解成另外一个方向，那就绝对不可以。如果我现在理解了5分，我按正义分解正道只分解1分，4分是曲解的，那就自己看怎么面对主。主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，向你献上仰望。主，你赐给我们渴慕你的心，竭力认识你的心，竭力蒙你讨你喜悦的心。让我们做一个无愧的工人，按着正义分解真理的道，以致你的真理能够在世让更多的人能够听见、听闻、明白、领受、跟随、相信、遵行。让你的国能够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
我们这样子感恩的祷告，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